山间百草，认识是宝。今天小丽带大家认识的植物是钩儿茶，它是鼠李科钩儿茶属藤状或攀援灌木，常生于山坡、沟谷灌丛或杂木林中。老枝表面布满黄褐色干皮，脱落后里面为灰紫色，嫩枝青绿色，光滑无毛，叶互生。脂质或后脂质，卵状椭圆形或卵状长圆形，叶面深绿色，叶背浅绿色，嫩叶可代茶，花黄色和淡绿色，单个或数个簇生，核果嫩时绿色，成熟时呈黑色。钩儿茶它不仅可以药用，在我们农村它还和我们的生活息息相关。它的藤被用来做牛鼻圈，它的果实可以食用，它的根可以挖来煲汤。你们那里有这种植物吗？大家都怎么用？评论区给小丽留言，关注小丽，带你认识更多苗香草药。